洁白美丽的大鹅其实是名副其实的庙中恶霸。在农村生活过就知道，一般村子里都有三霸：公鸡、土狗和大鹅。而大鹅更是战斗力爆表，大哥我单挑生产队黄牛，干翻村口老头，以后看见我都给我绕道走，打今儿起我就叫鹅霸天。大鹅为什么会这么猛？首先是人家大部分鸟类都没有牙，大鹅的嘴里居然是这样的，这个叫做齿状喙，证明了大鹅骨子里仍然有当年霸王龙的血脉。而且大鹅的眼睛是两个凸透镜，这让他眼中的你只有他一半高。这小不点你呜呜喳喳，我鹅霸天我今天就不能忍了。鹅鹅鹅，曲项来咬哥，白毛打我脸，红掌狠狠锅。可恶，全世界能制服大鹅的国家必须要实力雄厚，比如我们东北铁锅炖大鹅，广东烧鹅，还有哪个鹅不服还有谁？我是不管事，我真是太有文化了。